萨格伊是在堪察加半岛河流拍摄娃娃鱼的时候遇到了他的明星，他当时正被一个大鱼群吸引住。突然出现了一幕让我惊呆了，一只棕熊紧盯着我，于是我强作镇定，成功地抓拍了这一个镜头。事后想想，还真是害怕。摄影师格雷厄姆大冷天里在威尔士北部的一个湖中潜伏了好些日子，才让野鸭习惯了它的存在。我想拍一只在水底吃东西的鸭子，而这只每天都会过来瞟上一眼。有一天，水很清，水面也很安静，我的这位爱管闲事的朋友又挤了过来。我看到他的那一刻，阳光正好破云而出，太美。在日本本州的一个国家公园里，当一只猕猴享受着火山温泉，烟靠近了他的母亲。他有时候看看自己的手掌，有时候又会突然的骚动起来，有时候甚至会朝着噪音的方向忧郁地看上一眼。我被这只猕猴的气质和他脸上的表情迷住了。秃鹫是食腐动物，它们头部无毛，很容易被识别出来。它一度是西班牙濒危动物。我在塞戈维亚试养站安装了一个红外线装置，它捕捉到了秃鹫抓着食物的肖像。在拍摄到我想要的照片之前，我花了很长的时间，做了很多次的尝试，才拍摄到了这张秃鹫脚抓食物的威猛形象。在法国的一个野玫瑰丛中，雷吉斯发现了一群猫头鹰。他们正在打盹，时而抬头看看，但是又并不理会我。我花了一个小时才敢走得更近。后来，一只猫头鹰开始盯着我看，它的眼睛就像那草莓一样漂亮。接着为您播出的是康明斯动力凤凰冲击波，社会能见度。